啊，朋友们都说想吃个妹娃鱼，他们买了都不会做，用我们的火锅底料，你来教他们做一个。要得，那你来弄嘛来。好，切成片吗？切成坨坨？切成坨坨，切成片遭不住煮啊。把鱼排去掉，把鱼顺着打成片。嚯，婆婆还切坨坨片，不切成片片了。哎呀，没吃。把鱼片处理一下，放点盐巴、胡椒粉，放点啤酒，抓拌一下，清洗一下。放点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啤酒、生粉，腌制下鱼片。又来了，鱼腌好没得？马上就好。油料包放上。生姜，放点野葱、干辣子、花椒，可以插水了。水插上，君君把菜端过来。来了。可以下挖了。好来，鱼片好了，先吃个鱼片。也吃嘛。哇，等它再煮下个。哎，瓜熟了。这个看得好好看哦。好吃。我们自己这个火锅底料煮起是好吃嘎。就是，做妹娃也好吃。君君快挑这个蕨台也好吃啊。蕨台糖火锅，蕨台糖火锅还是比较先进的咯。这个蕨台糖火锅还是头一回哇。好吃的很嘎。比较鲜。喜欢吃火锅的朋友们，麻烦你们关。喜欢吃火锅的朋友们，麻烦你们给我点个赞哦。